大家好啊！今天咱们录一期特别的节目，嗯、呃，因为我现在呢一直在打这个李世石的对局集，呃，这个书的内容呢是这个还是可以的啊？就是风松啊，风松他编辑的《杜维新沈校》啊，这个是成都时代出版社出的。我记得当初风松啊，就是因为他出了这一系列的这个对局集啊，还跟人打官司。 跟这个谁呀、啊？就是这个谢赫啊、嗯，那谢赫背后是常浩，他俩呢都是这个把这个谁呀、啊，把这个这个丰松告上了法庭。那后来这个丰松呢，他就不在成都时代出版社出了，他又出了一一系列的，是就湖边的一个出版社吧，我觉得是吧？但是那个那个他这个书的内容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。就是说，虽然说他这个讲解的部分呢，并不权威。 因为他，我估计可能是在自己网上吧。那毕竟他能收集整理不容易，这个书出来不容易。就是它价格呀太高了。啊、呃，他前期的，你像我买的这个李世石和这个古丽的书，还可以吧？这个价格我我我都忘了，这年头太久了，具体多少钱我不记得了。而且他这个书那时候网络也不怎么发达，我不记得这个书我是怎么买的了。那现在呢？这个。 呃，他后出的一系列的，都一本书都高达八十块钱，这就有点太离谱了，是吧？你要真是纯心想把这个书卖出去，你不能以这样的价格来这出售。所以，哎，从这方面来说呢，我是鼓励的啊，我觉得应该让这个自由，这个大家出版个棋谱，这个还你还要限制人家，是吧？你自己不出完了，你还限制人家出，这太过分了，是吧？好吧，咱们先看棋吧，这盘棋非常有意思啊。 这盘棋呢，是选自于这个，呃，KBS，二十五届 KBS，呃，三番棋的第二局棋，二零零六年的对局。那个时候李世石呢，已经开始逐渐的成了这个韩国的第一人了，是吧？那么崔哲瀚呢，也不弱，崔哲瀚那个时候应该也还可以。所以呢，这俩人算是韩国的第一、第二之间的较量。嗯、这盘棋下的很有意思。 嗯、呃，因为都是我的打谱了，所以我也不看。我记我这种棋谱类的，我从来很少去看解说的。就是实在是这个地方，哎，突然间不明白他要干什么的时候，我看一眼，看他有没有说明啊。那么这盘棋呢，前面呢，这都没什么说的。 黑棋的下手棋啊，拆完了以后，白棋来挂这个。应该说这个布局不是十分的常见吧？这个有角都不使，不去挂是吧？下成这样，我觉得黑棋应该是成功的啊，这黑棋不差。 因为后面为什么介绍这盘棋呢？因为有一个地方出现非常有意思的地方。嗯、呃，还有就是对一个题目啊，我简单解释一下，什么叫韩国围棋的掘墓人呢？其实咱们之前已经录过好多期的关于崔哲瀚的，那个都是我在这个围棋宝典打棋谱，是吧？呃，那是我给大家简单介绍过的，就说这个崔哲瀚呢，呃，在他没出现之前，嗯、呃，是这个李昌镐时代。 那李昌镐时代，呢，那就是独步天下了，尤其是对中国人，啊，那中国对他来说一点招也没有，就把他当成神来看待了。只有这个崔哲瀚出现以后了，啊，你看大家才看到哦，原来李昌镐也有这个遇到过苦手的时候，那就是这个崔哲瀚，他俩我印象中是国手战吧，他把这个番棋把这个这个李昌镐啊掀翻了，哎，所以这个时候大家才认识到这个。 原来李昌浩是有弱点，那这个时候呢？实际上呢，如果没有崔哲瀚的出现呢，李昌浩应该能再统治个五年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因为中国人就是这样吧，那时候中国人已经都被李昌浩给打打趴下了，我都打服了。那见到李昌浩，他就不知道该怎么下了，都到这种程度。我这这个说法不夸张啊，大家如果是能够老棋迷都应该知道那个年代是怎么过来的。只有是韩国人自己出现这么个人物，是吧？把这个。 李三浩掀翻了，嗯，这个三十放到今天，好像如果下的话，可能碰的可能性是有的，是吧？那么对于这种棋啊，要防，为什么要防呢？这个地方它有靠，啊，靠了。 扳住有断，啊，这个这个他是要防守一手的，这个没什么说的。呃那么关于这种压呀，他评论说这种棋不好。这个棋呢，实际上我觉得是两可之间吧，因为他他走这种棋目的什么呢？你正常来说头是一定要扳上去的，然后他退几个这样的黑棋便宜，因为他他压这几个这个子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。你这面是一个不掌控的地方，而他这个压了呢，他是相当于让你走单官。那如果你不下。 那不下这黑棋就是个强棋，所以呢，三十三这手棋我觉得是有价值的。这手棋，那他他评论说这手棋缓，说这手棋亏损啊，他说亏损，其实我觉得不能这么看啊。那他就是他说跟这手棋交盘是亏损，这个我不认同。嗯，这盘棋啊就可以看出了这个那个李昌这个李世石啊，这个他已经到了属于自己的这个巅峰期。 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就看他后面这几手棋，这就很像这个咱们之前录这个飘顶环那个讲解是类似的，就是非常的放得开，直接就是无限行棋。 四十七啊，这个大家要这个应该是注意的一手棋吧，学习的一手棋。包括这个加的时候，什么时候选择粘呢？什么时候选择什么虎呢？因为这种棋型啊，你选择粘的大概率白棋是不会退的，那你就选择粘。这样的话，你回过头来有这个扳。如果你是挡住呢，他这个打了粘以后，这个子变轻了，所以这个呢。 是，哎，要注意的一手哈。这里头，我觉得是黑棋得分了。这个地方，它白棋不便宜。 像这种点呢，都是呃很好的适应手，嗯。那么这盘棋呢，我为啥介绍给大家呢？因为这里面马上就要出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地方啊，咱们看一看。那下到这儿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黑棋是可以满意的。它这面呢，嗯、呃，这捞起了巨大利益，他没受那个任何损失，是吧？ 下到这儿，也不可能再退了，退了他这顺势往外冲，所以这个棋呢，他尖这个是必然的一手棋，这个底下必须要破掉它。那么紧跟着的后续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一顶啊，这、就是非常好的一手棋啊，这一手棋呢可以说是呃这盘棋的胜招了，我觉得啊，你咱们可以看看为什么，比如说他走这个。 我往前长啊，你不能走这个啊，你不能走这个。你走这个的话，我这一走这个，你这个你这面要回家，这面要断，这个不行啊。所以呢，他搬的时候长的，他只能下这个。那我我走这个啊，你如果是搬了，你搬完了呢，这里面我这个断，你还是防不住我呀啊。所以这个你你你还不能搬我，那你大概率还要补这个。补这个的话呢，我这个又是先手，你这里面没活呀，你还要补棋吧，还得接着走。 是吧？那这样的话呢，实际上这个棋他已经回家了，对我这一接的话，你这里面还得做活，那我这一渡我就回家了，那我这前面刚才你这个尖对我的作用就不大了。所以实战呢，面对这个这个顶住啊，他委屈的走这个，这个是很难受的。嗯、那么我估计这时候心情上很糟糕，所以后续呢，咱们由于这个崔世汉呢，这个肯定这块他是很影响这个心情，后面他就马上就恶手就来了啊，咱们可以看一看。 很有趣的啊，嗯、呃，就是其是搬了一手棋啊，搬了、这、一个。那到此为止呢？其实，毕竟这黑白棋啊，这面这个呃黑棋还需要处理啊。咱们可以看到，这个黑棋实际上还是得需要想办法，因为这个是没有解说的啊，这全是我自己的。 我自己认为是什么就是什么呵呵，呃，当然我要把它拿出来跟大家分享，肯定是我觉得这个地方应该是这样啊。那那这个就来了，就是这手棋啊，咱可以看到白六这个棋啊，这手棋的挤啊，他以为这个对方肯定要接的啊，然后他在团了之类的走法，可是他没有想到什么呢？他居然在这个地方啊，他是白棋不能够往下走的啊，不能往下走。 那这个地方呢？首先这个是吧？这个是不行的。这个的话你，你你得需要补啊。这个、地方马上一打吃吃死了啊，所以它大概率不管怎么补一手吧，呃，大概补到这儿吧，类似或者是或者是接这个啊，或者是走这个，大概接这个。总之就不太好补，是吧？嗯，可能我觉得还是要双啊，双一个吧。那这里面收气的肯定收不过啊，这个。 这不用看，不寻思，这个肯定不行。这收死了，所以实战呢，他只能选择接这个。那居然这个棋啊，他是可以搬过的啊！这个成了一个，呃，怎么说呢？就是实战当中的出了这么一道大头鬼的题，咱们可以看一看。那比如说他走这个，嗯、呃，呃，这个打吃啊，这个是算了先手，然后再走这个，那他就得吃啊。 这个带响，这个是很要命的。这一带响呢，那他就得接，这这个气就不够了。嗯，那这里面呢，还有就是说他，他比方说这个是回头，这个都没有用了啊，这都不解决任何问题，他依然都是哎，还是一样的，这还是死棋。其实黑棋团在这边他气也不够啊，就不管怎么说，这个棋下到这儿，这个心情大坏啊。 所以白棋呢又没办法了，白棋只能连回，嗯，黑棋也连回。那么下到这儿，这个棋啊，实际上我觉得这个棋已经是说黑棋已经是绝对的优势了，因为当初啊，他本来是要在这边打入的，是吧？结果呢，这个让他全连成连成空，完了这边又被搜刮这么惨，呃，所以这个棋到此啊，其实已经不行了。我们再白几手棋吧。 那这个时候他来补活是吧？可这一打完了，再又一争吃，到此为止，这个棋就就不行了，就可以说已经呃彻底崩是吧？那么后来呢，这个可能有所反复，最终呢只赢了三步半，但是到这个时候可不是三步半的优势，这个是优势非常巨大。那好吧，今天就是咱们这盘棋呢就欣赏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